商业内幕，中国造船能力是美国200倍，工业凋敝使华盛顿失去续战能力。大家好啊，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美国的商业内幕网站 Business Insider 2023年9月14号的文章，根据美国海军泄露的情报，中国建造解放军作战舰艇的能力是美国的200倍。首先呢，这个不是泄露的情报，而是美国海军研究院今年7月国防预算法案前的研究报告，目的是寻找美国舰队的解决方案。2024年年度国防授权法现在已经初步策划，将现有舰艇进行升级改造，原本计划退役的一部分舰艇进行提战能力，保障在2030年前保证一支500艘作战舰艇的海军。这500艘船哪来的呢？特朗普时期2018年的预算啊，就说呢2030年保障500艘作战舰艇的美国海军，这是他们的策划。现在呢更提升了一步，说呢中国的造舰能力太强了，怎么办呢？我们造舰造不过它，这个没事儿，因为造舰这个东西是你背后的造船能力嘛，你造船能力一时间没有办法恢复呢，咋办呢？在修船上升级上可以呢进行一些改造嘛，进行一些改变。美国呢现在开始搞一些比如说外包修船呢，它可以外包给韩国、日本、印度，然后呢给这个军舰升级呢，自己这边升级。另外呢我们还看到一点啊，美国正在呢研究这个就是造舰这些东西的一些整合措施。比如说之前美国、日本、韩国搞了一个合作框架，有人认为呢这个合作框架很明显是针对中国的嘛，然后呢让日本、韩国这两个小爬虫呢冲在前边，其实还真不是。这个合作框架最实际的作用就是美国可以利用日本和韩国的造船能力给美国呢造船壳。怎么回事呢？美国这边下单呢，就是韩国和日本呢负责造船壳，一年给美国造上30艘，应该有这个能力啊，应该有这个能力给造出30艘。30艘之后呢开到美国去怎么办呢？放到美国的造船厂进行呢五倍升级啊，雷达升级啊，类似这种东西。这样一来呢，船壳这个东西美国造不了，咋办呢？韩国、日本给代工了之后呢，美国这边再升级，就跟芯片差不多，美国这边呢负责设计，韩国、日本呢进行代工，生产出来的东西呢再到美国去封装测试。这就是那什么，这就是他们现在的作用。所以商业内幕呢，很显然这个东西呢是有点什么，有点耸人听闻了。这个东西不是泄密文件，而是公开的研究报告。如果你要到美国的海军研究院呢，你就可以现在都可以找到这个研究报告，你可以自己读一下到底怎么回事。这个文章中说呀，中国的实际造船能力呢是美国的232倍，然后他也标注了是10万吨级以下的。为什么呢？因为10万吨级以上的美国还有这个能力嘛，比如说航空母舰啊，大型游轮呢，游轮就那种豪华的那种客运的那种游轮嘛，旅游用的嘛，对吧？天然气船啊，这方面美国还有一定的能力。而且呢，这里边说的是初步估算，而不是具体分析。这个东西呢很明确，为什么呢？什么叫初步估算而不是具体分析呢？比如说一艘驱逐舰在造船壳的这个部分上，那中国肯定领先于美国，因为中国的工业体系是远远的超过美国的基础工业体系的。你想想中国的钢铁产量跟美国怎么比？美国7000万吨，中国10.5亿吨，闹着玩呢你这是啊，对吧？所以呢造船壳这方面中国肯定比美国强。另外呢在特殊工序上，这个我们真不知道为什么呢，因为中国这边有雷达呀、指挥系统、武器啊，这些东西是特殊工序，它跟造船壳还不一样。也就是说什么呢？美国可能在造船壳上它不如中国，但是在雷达上、在指挥系统上、在武器上呢，可能还比中国强一点。这个我们不知道。我就举了个例子，就是说一个驱逐舰船壳是一部分，它这个机动能力是一部分，但是更重要的是顶上的雷达、指挥系统和武器，这个里边的东西看美国能不能造过中国。如果美国跟中国要持平的话，那么到时候它只不过在船壳上吃亏，但是在其他方面上呢，那这个东西另外说明了嘛。也就是说呢，就是说造舰能力它不是全部，
文章接着说啊，中国的海军现役335条船，然后呢到2030年呢440条，到时候呢可能是全球最大的海军。正是因为这个，美国才说了2030年保证500艘作战舰艇嘛，说440艘这边500艘这么一回事儿。但是美军也说了，舰队的规模呢它不是全部，而是作战能力。之前呢美国的防长2020年当时是马克埃斯珀嘛，马克埃斯珀当时这么说的，假设美国呢停止造舰，中国仍需要很多年才能从战力上超过美国。他这话不假，他这话是真实的。为什么可以这么说呢？我们可以进行一个单向的比较嘛，这个单向的比较是不切实际的啊，不切实际的。咱这么说，一条常规动力滑跃起飞的航空母舰，比如说山东舰，满载排水量大概是8万吨嘛，对吧？满载排水量8万吨，与一条核动力弹射起飞的航母，比如说里根号，满载排水量11万吨。这很显然里根号呢是略胜一筹，一个啊核动力可以有那个有和保障自己的续航能力嘛，另外一个是常规动力，常规动力呢就需要那什么，得需要那个装填这个，让这个补给船在边上时不时的看着它，这么一回事儿。所以呢八万吨然后滑跃起飞，另外是弹射起飞，那很显然单舰的作战能力，纸面的数据里根是要比山东号要强的嘛，对吧？很显然里根号略胜一筹，然后再加上舰载机，中国这边呢歼三五和那个歼十五D 是电子战飞机嘛，在入列之前呢，舰载机方面那只能是歼十五，普通的歼十五对阵的美国的 F-35B、FA-18 和这个 EA-18G 嘛，就是咆哮者嘛。很显然呢中国这边呢还不是对手，中国这边还不是对手。那这个东西只是说单舰比较，这个假设呢是啥呢？在大洋上没有岸基依托，没有岛链依托的情况下，如果呢中国舰队跟美国舰队碰上了，那不一定是对手。但是啊，这里边还有问题是什么呢？假如中国舰队依托的是岸基作战体系，那美国能不能打过中国？很显然打不过嘛。美国不是说了吗？中国的这个反舰的这个高超音速导弹，它的覆盖的范围就是，哎，美国的军舰在这块就是死地，美国在这块呢就没有胜算，所以呢就应该越过它这个范围之内。这就是为什么美国把它的前沿作战这指挥体系从关岛呢搬到了密克罗尼西亚。搬到密克罗尼西亚的目的是什么？因为关岛在中国的导弹打击范围之内，密克罗尼西亚呢刚刚超过了这个范围。那如果以后你别说啊东风20期了，到时候东风30期、东风40期呢，那到时候呢他就真就没地方那啥了，没地方那个躲藏了，到时候真就得面对现实了。那这个情况是另说嘛。再比如驱逐舰跟护卫舰这个垂发单元，这个里边有讲究啊，不是说你有垂发我有垂发，你得看这里边到底是什么东西啊。比如说中国在052D 和这个055上用的这个通用型垂发，什么叫通用型垂发？反舰的、反潜的啊，然后那个防空的，这个导弹我用了一个地方，包括战斧，就一个坑可以发射多种型号的这种武器嘛。它比单用型垂发那肯定要好用了。比如说在欧洲的驱逐舰上，我们可以看到防空的这个垂发呢专门负责防空，反舰的专门负责反舰。那这个呢情况就很不如这个通用型的了，就是通用型的要大于单用型的嘛，然后大型的呢要大于小型的，这垂发系统要大型小型的呢。比如说 052D 这个垂发就是个大型的，055这绝对是个大型的，然后呢小型的就 054A 顶的嘛。其实美国的那个马克41呢也是属于那种小型的垂发，那么这样的垂发呢，这只不过就是说它的作战系统上不一样，武器系统上又不一样啊。比如说美国这边搞战斧，中国这头反舰高超音速导弹，那你说这个怎么比，对不对？而且在大洋上，如果美国这边全是普通的反舰导弹、普通的这些战斧导弹的话，那么中国这边装一些反舰的高超音速，那到时候鹿死谁手还真不知道啊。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说，你不要看船怎么样，你得看其他的东西。所以美国这个防长啊，埃斯珀2020年说的那句话是正确的，舰船数量或造舰能力呢，它不是全部。但是这里边有一个问题就是啥呢？如果你在作战的时候你没有造舰能力是绝对不行的。为什么绝对不行呢？比如说你在头一个回合现役的都消耗殆尽的时候，到时候比拼的就是各自的最基本的生产力，你要没有这个基本的生产力，别的没有工业化，你就没法续战啊，你接着打你怎么打呀，对不对？那这个里边比的是什么？最基本的生产力，不是花里胡哨的东西。什么叫最基本的生产力呢？咱举个例子啊，钢铁我们之前说了，
中国跟美国比，中国这边十亿吨，美国这边7000万，那美国咋比？比不了嘛，对不对？然后稀土，到时候中国全产业链，美国呢？美国没有啊，美国没有啊，这是现实啊。然后芯片，芯片中国这边不是要搞什么光刻厂吗？光刻厂到时候3纳米、5纳米遍地都是啊，就像麦片粥那个麦片似的，到遍地都是。美国这头呢，你觉得英特尔和格罗方德能给你生产出7纳米、10纳米、14纳米？不是。到时候战时的时候，美国的英特尔和这格罗方德28纳米、32纳米能保证住就不错了。为什么？因为生产高端芯片需要什么？需要稀土和稀有金属。到时候这两个东西就给它断了，它就没有了。没有了之后，你说你怎么整？你没有之后，你没怎么整？没稀土，没有稀有金属，你芯片是造不出来的。你造不出来怎么办？到时候就是3纳米、5纳米，中国这边就3纳米、5纳米啊，对阵美国的28、32，那这个性能你怎么保证？你在战场上你性能怎么保证？船沉了没事儿，可以造，对不对？那美国这船沉了造不出来了，到时候没有船壳了，你让韩国日本给你堆船壳啊，韩国日本这个前线到时候把它造船厂全给灭掉，你自己好好想一想，对不对？然后飞机摔了可以造，飞机摔了可以造，那美国呢？美国 F-35 到时候可以造啊，但是这里边需要稀土啊，需要那个磁铁啊，到时候这东西没有了。这东西没有了，那 F35 到时候歼八可能都打不过呀，就是肥电到时候碰上歼八都不一定能打过呀，这就是现实嘛，对不对？船不是全部，对不对？而是背后的综合的工业能力，你背后你没有工业能力，你工业凋敝了，你失去了这个作战能力是很显然的嘛，对不对？那有人问了，这种文章是不是捧杀呀，在捧杀中国呢？大概率不是，为什么呢？如果你要是捧杀是什么呢？你没有这个实力，你没有这个实力，然后我故意说你有这个实力，然后让你膨胀，这叫捧杀。这个研究报告是干什么的？首先很明显，管国会要钱嘛，海军也想管国会要钱嘛，所以他哭穷，他要钱。另外一个是啥呢？是改革。美国需要一个改革，怎么改革呢？就是说现在我造舰能力可能补不齐，这个得需要20年时间。那行，这20年时间我怎么等？我怎么办？我想升级我的作战舰艇，有一些东西我得退役了，比如说阿里伯克级一级的这些二十多艘军舰，80年代、90年代造的下水的这些东西，它肯定现在已经不行了嘛。不行怎么办？美国说想退役给它报废了，不要退役，不要报废，怎么办？改装升级五倍，升级作战能力，勉强再服役十年，给自己争取时间。这是美国现在正在做的嘛。然后美国现在说了，大型军舰咱不造了，咱造小型军舰，咱保障顶上有雷达，保障顶上有适当的垂发系统、反舰导弹就可以了，到战时的时候往外给它扔。或者美国现在正在说什么搞什么智慧大炸弹呢、啊、智慧水雷啊，放到中国港口边上，等05过了，这智慧水雷就冲上去，然后把这05炸掉。那这不就美国现在这样做的吗？美国现在也搞什么这种无人机啊，小型的那种艇啊往上冲的，美国现在也搞这个，为什么？给自己争取时间。这就是不是办法的办法，你工业能力凋敝了，有些东西你生产不出来，你只能这么办。所以美国现在也在想办法。这个报告在干什么？这个报告在说，就是说我们现在，这是我们现在的处境，我们现在的处境呢，我们需要做什么能改变这种处境？那这是美国正在做的嘛，对吧？而且这个文章也说了，造船不是全部，甚至把美国国防部长那句话说出来了，就是即便是失去造船能力，你中国依旧赶不上我。那你觉得这是捧杀吗？我看不是捧杀，这还是往自己脸上贴金呢。美国现在都这样了，还说自己是世界第一呢？那这就是美国呀，就傲慢到这程度，就是即便我承认了事实，我也说我是世界第一。这个东西啊，不像捧杀，很像是美国在吹自己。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野猫节目，别忘了点赞、评论、转发。没订阅请订阅一下，谢谢大家。